最近听很多人说已经清空了所有美股，躲在现金里不知所措。还有的人问我，是不是该趁着下跌大举抄底？我知道你们都在担心同一件事。下周，全球市场将迎来3件大事，它们像3颗已经点燃隐性的信号弹，即将在同一个星期里接连升空。被推迟发布的非农就业数据，决定美联储方向的 CPI 通胀报告，以及很可能结束30年零利率时代的日本央行加息。财经媒体喜欢把它们叫做3只黑天鹅，但我要告诉你们，这根本不是黑天鹅。黑天鹅是无法预见的意外，而这些事是早就蹲在路中间，被人们刻意忽略的3头灰犀牛。现在他们同时站了起来，朝着市场冲过来了。问题不在于风险会不会来，而在于它来的时候，你坐在哪里，你的船够不够结实。今天这期内容，我们不预测市场，不制造恐慌，我们只做3件事。第一，拆解这3件事到底怎么影响你的钱。第二，告诉你市场里哪些角落最危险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，给你一套具体可操作的方法，让你不仅能避过风险，甚至能在波动中找到机会。我经历了超过半个世纪的市场风雨，从1987年的黑色星期一，到2000年的互联网泡沫，再到2008年的金融危机。我发现一个永恒的规律，市场恐慌会放大风险，但不会改变优质资产的内在价值。在风暴中失去方向的，往往是那些只盯着海浪，却忘了自己船身是否坚固的人。好了，我们直接进入正题。第一只灰犀牛，2份迟到的非农就业报告。下周二，12月16日，美国劳工部会一次性发布10月和11月2份就业报告。为什么2份挤在一起？因为10月份的美国政府停摆，把数据发布推迟了。这就像你的医生一次看了你2个月的体检报告，任何一点异常都会被看得更清楚、更严重。市场现在预计10月份的新增就业大概在8万人左右，11月可能在10万人左右，失业率或许会从 4.4% 微微上升到 4.5%。数字听起来平平无奇，对吗？但魔鬼藏在细节里，有2个关键点你必须盯死。第一个关键点是就业数据的质量在悄悄变差。朋友们，看就业不能只看增加了多少人，要看增加了什么岗位。9月份的数据已经露出马脚，新增了 11.9 万个岗位，远超预期，但失业率却升到了 4.4%， 这是2021年以来的最高水平。这说明了什么？说明新增的很多可能是低薪的、临时的、不稳定的工作。美国就业市场这块肌肉看起来还鼓着，但里面可能已经开始松弛了。如果下周的报告继续显示这种数量增、质量降的趋势，那么所谓经济软着陆的故事就要打上一个大大的问号。第二个关键点更危险，叫做工资物价螺旋。最近密歇根大学的调查显示，美国老百姓对未来工资增长的预期达到了 4.2%， 这是3年来的高点。如果下周的非农报告里平均时薪的同比增长也超过 4%， 那么警报就真的拉响了。美联储最怕的不是通胀高，而是通胀变得粘性，甩不掉。当每个人都觉得明年工资会涨 5%， 他就敢今天多花 10% 的钱，需求上去，价格就更下不来，这会形成一个自我实现的恶性循环。如果工资增速超预期，那么华尔街目前心心念念的美联储明年降息的美梦，很可能一夜之间就破碎了。那么具体到你的持仓，非农数据会怎么影响？我给你们画一条最简单的逻辑链。如果数据非常强劲，
新增就业远超12万，失业率下降，那市场会认为经济过热。结论就是，美联储不会急着降息，甚至可能重新考虑加息。结果就是国债收益率飙升，那么首当其冲下跌的就是那些依赖未来遥远现金流的高估值科技股，因为利率越高，他们未来的盈利在今天看来就越不值钱。反过来，如果数据非常疲软，新增就业低于5万，失业率飙升，那市场会开始恐慌经济衰退。这时被抛售的会是周期性的股票，比如工业股、原材料股、能源股，但像医疗、公用事业这种不管经济好坏人们都需要的防御性板块，反而可能相对坚挺。如果数据恰好符合预期呢，那市场可能会喘一口气，但这口气喘不了太久，因为紧接着周三第二头灰犀牛就要冲出来了。第二只灰犀牛决定美联储钱包的 CPI 通胀报告。这份11月份的 CPI 数据将在美联储12月议息会议的前2天公布，它的分量相当于美联储决策前的最后一次民意测验。目前的预测是，整体 CPI 同比可能升到 2.7%， 核心 CPI 剔除食品和能源大概维持在 3.3% 左右，看起来离美联储 2% 的目标不远，别太乐观。有3个细节，就像通胀躯体里的3根刺，不拔出来，美联储就不会安心。第一根刺叫做关税，未来的政策阴影已经照进了今天的数据。核心商品价格，也就是你买的那些电子产品、家具、衣服，它们的通缩趋势已经停止，甚至开始微微上涨。为什么？因为市场在提前消化对进口商品加征新关税的预期。如果这根刺扎深了，商品通胀卷土重来，那美联储对抗通胀的战役就等于开辟了第2条艰难的战线。第2根刺是能源。11月国际油价涨了 8%， 这直接会推高能源 CPI， 预计同比可能超过 5%。油价的可怕不在于它本身贵了，而在于它会像墨水一样染透整张经济白纸。运输成本涨了，食品价格就要涨；工业成本涨了，消费品价格也要涨。这就是所谓的2次通胀。我已经看到数据，11月美国食品零售价已经开始环比上涨了。第3根刺也是最顽固的一根，叫做核心服务通胀。美联储主席鲍威尔最常挂在嘴边的就是它，尤其是住房租金和医疗服务。现在住房租金增速还在 4% 以上，远高于 2% 的目标。医疗服务价格受老龄化推动，更是难以下降。如果11月的数据显示这块硬骨头还是啃不动，那么美联储在会议上能做的可能就是发出一个非常鹰派的声音。高利率会维持的比你们想象的更久。对于散户投资者，理解 CPI 的影响不能一概而论，你必须看你持有的公司有没有抗通胀的能力。我举几个例子，如果你持有亚马逊，核心商品通胀和能源价格上涨会直接挤压它的物流利润率。如果你持有特斯拉，能源价格高企可能会让一些消费者推迟购买电车的计划。但如果你持有可口可乐，情况可能不同。食品通胀推高了它的糖和包装成本，但它拥有强大的品牌，有能力对消费者提价，把成本转移出去。所以面对通胀，公司的护城河就体现在这里，要么是成本控制的大师，要么是定价权的王者。好了，如果说非农和 CPI 是美国内部的问题，那么第3头灰犀牛则是从太平洋对岸冲过来的，它的冲击力可能被绝大多数散户严重低估了。第3只
也是最具冲击力的灰犀牛。日本央行加息，下周五12月19日，日本央行极有可能将政策利率从 0.5% 上调到 0.75%， 这将是日本30年来最高的利率水平。很多朋友会问，日本加息跟我手里的苹果、微软、英伟达股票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大到超乎你的想象，因为它直接动摇了过去30年全球金融市场一个最重要的根基——日元套利交易。请允许我用1分钟把这个可能影响你财富的万亿美元的游戏讲清楚。过去30年，日本利率近乎为零，于是全世界的投资者，尤其是对冲基金和金融机构，玩了一个稳赚不赔的游戏。他们以几乎零成本，比如 0.5%， 从日本银行借出日元，立刻换成美元，然后去买年化收益率 8%、10%甚至更高的美国资产、美股、美债等等，赚取的是中间的利差。如果运气好，赶上日元贬值，换回日元时还能再赚一笔汇率差价。这个游戏规模有多大？超过1万亿美元，而且其中6-7成都加了杠杆，平均杠杆倍数在5到7倍。这意味着他们用1块钱的本金玩了5到7块钱的游戏。现在日本央行要加息了，利率从 0.5% 涨到 0.75%， 看起来只涨了 0.25个百分点，对吧？但对于加了7倍杠杆的资金来说，它的资金成本上涨幅度放大了7倍，这已经足以让很多套利交易的算术本质从盈利变成亏损。更要命的是，加息通常会导致日元升值，日元一旦趋势性升值，那些套利交易者在平仓时用美元换回日元，就会遭受巨大的汇率损失，亏利息又亏汇率，怎么办？只有一个动作，跑。他们会以最快的速度抛售手中的美国资产，主要是流动性最好的美股和美债，换回美元，再换成日元，还掉贷款。这是一次集中的、被迫的大规模的抛售。它的威力有多大？今年8月，日本央行仅意外加息了15个基点，全球股市一天就蒸发了2万亿美元，纳斯达克指数暴跌 6%。而这次加息幅度可能更大，并且会彻底改变日本利率永远为零的市场信仰。那么哪些美股最危险？根据数据，日本投资者持有超过3万亿美元的美股，其中 42% 集中在科技板块，尤其是那些大盘科技股，因为它们流动性最好，最容易卖掉。所以高估值的科技巨头将是这场抛售的第一线。此外，像房地产信托基金这类高股息、类似债券的资产，也会因为全球利率上升的预期而承受压力。讲到这里，你可能觉得风声鹤唳，感觉下周市场注定是一片血雨腥风，甚至想，我是不是该现在就清仓，躲得远远的？别急，我之所以在开头说他们是灰犀牛而不是黑天鹅，就是因为他们能被看见，也能被防备，而且市场本身已经做了一些准备，有3个缓冲垫可能会降低这次冲击的惨烈程度。第一个缓冲垫，市场已经部分消化了预期，从11月开始，敏锐的资金已经开始从美股撤离，纳斯达克已经从高点回调了超过 10%， 美债收益率攀升，也包含了美联储推迟降息的定价。恐慌指数 VIX 虽然升高，但远未达到历史危机时的水平。这就像一个人预感到要感冒，提前吃了药，真病起来症状会轻一些。第二个缓冲垫，美联储手里还有牌，如果市场真的出现失控式暴跌，美联储完全有能力，也有历史先例去干预，比如暂停缩表，甚至提供流动性支持。
它们和全球主要央行之间有应急的货币互换机制，防止美元流动性枯竭。第三个缓冲垫，也是最根本的，美国企业的盈利依然有韧性。尽管经济有放缓担忧，但标普500公司3季度的盈利依然在增长。许多巨头，比如苹果，手里握着上千亿美元的现金，盈利是股价最终的锚，只要这个锚不太动，船就不会被风浪掀翻。分析了风险，也看到了缓冲。那么，作为一名普通投资者，你下周到底该怎么办？空谈恐惧没有意义，我们接下来进入最实质的部分，你的行动清单。我给你们5条具体的可操作的建议。这些建议来自于我几十年在市场中生存的经验，你可以直接应用。第1条建议，给你的投资组合做一次紧急体检，坚决砍掉3类高危资产。投资就像保养你的房子，暴风雨来临前，你要检查并加固最脆弱的窗户。现在请打开你的持仓列表，找到这3种股票，把它们清仓，或者至少将仓位降到 10% 以下。第1类是高估值无盈利的故事股，特别是那些市值不大，炒着 AI、元宇宙等热门概念，但连续亏损，完全靠融资和梦想支撑的公司。他们的股价就像风筝，风流动性一停就会直线坠落。而下周日本加息抽走的正是全球市场最重要的一股风。数据显示，这类股票里有大量日元套利资金的身影，它们跌起来是没有底的。第2类是高负债、强周期的能源股。如果经济数据恶化，油价很可能从当前水平大幅下滑。很多中小型页岩油公司负债率极高，油价下跌会直接击穿他们的现金流。你可以保留像埃克森美孚这样财务稳健的巨头，但对那些负债累累的小公司要坚决远离。第3类是背负大量日元债务的美国跨国公司。你去翻看他们的财报附注，如果外币债务中日元占比很高，比如超过 30%， 就要警惕。日本加息和日元升值会让他们用美元偿还日元债务的成本急剧上升，直接侵蚀利润。第2条建议，立即构建你的防御阵地，配置3类压舱石资产。当风暴来临，你的首要目标不是乘风破浪，而是稳住船舱。我建议你将至少 40% 的资金配置到这些低波动、高安全性的资产上。第1类是高股息的公用事业股，比如美国电力、美国水务公司。人们经济好坏都得用电用水，所以他们的盈利和股息极其稳定，股息率往往超过 4%， 波动只有大盘的1半，他们是真正的避风港。第2类是短期美国国债和货币市场基金，眼下3个月期国债收益率接近 5%， 货币基金收益也超过 4.5%， 它们几乎等同于现金，但比现金收益高。持有它们一方面获取稳定收益，另一方面当市场出现恐慌性错杀时，你手里有弹药可以去捕捉机会。记住，现金不是等待，现金是拥有选择权。第3类是黄金。在全球央行政策转向、货币信用受质疑的时期，黄金的避险属性就会凸显。你可以通过像 GLD 这样的黄金 ETF 便捷持有，配置 10% 左右的黄金，能有效平衡组合的整体风险。第3条建议，擦亮眼睛，准备捕捉恐慌性错杀的机会。市场集体恐慌时，往往不分青红皂白的抛售，这就会把一些优质资产也一起拉下水。如果你做好了防御，手里还有现金，那么就可以冷静地等待这种机会。
重点关注2类资产。第一类是现金流强劲、估值合理的必须消费龙头，比如可口可乐、宝洁。无论经济如何，人们还是要喝饮料、用日用品。如果因为市场恐慌，他们的股价下跌了 8%、10%， 而他们的业务基本面丝毫未损，那么这就是打折买入好公司的机会。第二类是可能受益于资金回流的日本本土优质资产。日元套利资金回流日本，对日本国内的银行股、部分高股息股票是利好。你可以通过一些国际基金或 ADR 来间接布局，这是一种逆向的对冲性的思考。第4条建议，绝对不要使用杠杆，远离期权等复杂衍生品。这是我用无数悲剧案例换来的血的教训。下周的市场，任何超预期的数据都可能引发 5% 甚至更大的单日波动。如果你用了5倍杠杆，一个 5% 的下跌就意味着你本金 25% 的损失，波动稍大，你就可能被强制平仓，血本无归。至于期权，对 99% 的散户来说，它不是对冲工具，它是合法的赌博工具。它的定价复杂，涉及时间价值损耗，你可能看对了方向，却因为时间流逝而亏钱。最好的对冲就是足够的分散和充足的现金，而不是去驾驭你根本不理解的金融火箭筒。第5条建议，建立你的信息滤网，屏蔽噪音，专注核心。下周你的手机和电脑会被各种标题党、极端预测淹没，美股崩盘在即，黄金暴涨倒计时。这些噪音的唯一作用就是干扰你的情绪，让你做出愚蠢的冲动决策。我建议你下周只盯着这3个最核心的指标，其他一切言论直接忽略。1. 非农报告里的平均时薪增速，只要它不超过 4.2%， 工资通胀的恶性螺旋风险就还算可控。2. CPI 报告里的核心服务通胀，特别是住房租金，如果它出现降温迹象，美联储的压力就会小很多。3. 日本央行决议后的政策声明，重点看他们是否暗示这会是一连串加息的开始。如果语气温和，那么冲击就是一次性的；如果非常鹰派，那就要做好长期调整的准备。朋友们，投资本质上是一种对心性的磨练。我至今记得1987年黑色星期一那天，市场暴跌 22%， 我的办公室里电话响个不停，所有人都惊慌失措。我当时持有富国银行的股票，它也跌了很多，但我没有卖掉一股，因为我知道富国银行是一家好银行，它的价值不会因为一天的恐慌性抛售而消失。果然，不到1年，它不仅股价回来了，还给我带来了可观的股息。所以，我想把这段经历里最深的体会分享给你们。投资像是种植一片橡树林，你的工作是选出健康的树苗，种在肥沃的土壤里，然后耐心的浇灌和等待。暴风雨来临时，你要做的是检查篱笆是否牢固，而不是把树苗一棵棵拔起来看它们根是否断了。因为风暴总会过去，而只有那些根基深厚的树木，才能在风雨后长得更加高大粗壮。回到我们最初的问题，下周会怎样？我的答案是，波动一定会来，甚至可能是剧烈的波动，但系统性的崩溃概率极低。你的任务不是预测风雨的每一道闪电，那是不可能的，而是确保自己的船结构稳固，舱内有粮，手里有奖。用我给你的5条建议去检查你的船，扔掉多余的负重高危股，压上稳定的压舱石，防御资产，备好救生艇现金，并且牢牢把住舵轮，
不要被狂风巨浪般的市场情绪带偏方向。最后，请允许我引用一句我与老搭档巴菲特都深信不疑的理念：投资不需要天才的智商，但需要稳定的性情和强大的内心。下周就是对你们性情和内心的一次测试。那些被恐慌驱赶着在底部卖出优质资产的人，与那些被贪婪鼓舞着在悬崖边买入泡沫的人，最终都会付出昂贵的代价。而真正能穿越周期，实现财富长期增长的，是那些始终保持冷静、严格遵守纪律，并永远敬畏市场的投资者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希望这些坦诚的思考能帮助你在接下来的市场波动中，不仅保护好自己的资产，更能获得宝贵的经验。如果你对具体的持仓有疑问，或者想分享你的看法，我们可以在评论区继续交流。投资是一场漫长的旅途，不必计较一城一池的得失，只要你方向正确，步伐稳健，时间自然会成为你最好的朋友。